难怪他开车颠颠倒倒的啦。我甲我孙女讲吼，哎呀，伊啉酒醉，咱来讲你有够效，我想无效吼，啊无足将错就错呢，我足搁加家己呢，我讲吼，我就甲讲吼，啊对不起哦，啊给你超车是我的不对，对不起哦。我即句话讲出去是了哦，哦，伊讲咩？迄3年也袂，5年也袂，一直骂，哦，骂到我五味杂陈哦，我唔知要咩啦，啊我足生气的，哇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办呢。我想无输吼，都规斗的福音车，要改冤家吗？我说唔知影当伊咧，哦，伊直骂哦，我规去哦，我歹插伊，我甲我孙女手开吼，我甲我孙女讲吼，咱来祈祷。哦，主啊，你帮助我，主啊，帮助我，我就外头叮啊，哦，主啊，你帮助我吼，啊，主啊，你帮助我，几年啊，5、6年啊，我说6年啦，我差别一直骂，我一直祈祷，一直骂安尼啦，骂到尾啊，连遐弟兄话，即出面来发生，骂到尾啊，你敢知迄人讲到啥物？你看，把你叫看觅啊，伊咧骂啦，骂到咧，我差不多伫祈祷安尼啦，一直骂一直祈祷，我靠信心哦，我差别安尼，你啊，伊到尾靠啥物知无？你叫看觅啊？警车唔对，好，福音车，咱就拍手。哎，看到福音车，迄人吼，迄酒醉人看到福音车，伊讲到一句话啊，伊讲吼，你们教会的福音车也会给人家超车哦，就开走啦。哇，我一个心吼，是要欢喜也要讲，我说唔知啦。我甲我孙女讲啊，安尼咱无代志啊吼，没事情了，我们回家了。我是讲这是哦。迄阵我心情足郁卒的哦，毋知五味杂陈才转去教会，转去教会时阵哦，我到门口徛一个济执事离啊，我就甲福音车听好好，我甲我的执事将头拄所发生的代志讲互伊听，伊听着笑甲咧。哦，我执事来讲就甲我讲一个代志啊，伊讲无事，我啥物代志？伊讲吼，对啊，咱台湾吼，最近治安真歹咧，我讲嘿啊，你要讲啥物？伊讲吼，你看，听讲吼，无几分钟。台湾就一个人一台车轿车吼，向插到头壳里。我讲嘿啊，我迄插到吼，甲你锁定哦，无论你开啥物车，你用啥物锁，伊也要爱你的车，要甲你牵就甲你牵。我这插到足厉害嘞。吼，我这技术嘛足天真的哦，伊讲一件代志哦，所以讲无事讲啥物代志，伊讲吼，嘿，你看，咱台湾治安这摆吼，如果啦吼，我们每个会哦，每一个会议吼，拢将伊的轿车。来喷做泥加倒的福音车吼，我查了较袂偷气啦。我根本讲为虾米啦？伊讲吼，你查了看上帝民主，毋敢甲你偷气。我听了有意思无？要等去试看觅。哦，你们遐记者啊，甲讲笑吼，就是讲要甲咱分享是讲吼，咱基督徒无论拄着啥物代志，咱爱靠上帝，毋通用血气。咱基督徒爱有智慧，咱爱祈祷，爱靠主。我相信主会甲咱摆设影响，吼，我代志我想到，我当时是甲迄人咧冤家吼，警察来吼，发证无事咯，开福音车，连警察局，到时无看做，我这边做无事，吼，感谢主吼，但是上帝互我继续祈祷，我做祈祷，甲迄人就走去吼，感谢主恩典吼，而且甲咱分享一件代志，就差不多172年3月7日，有一个少年人。对加拿大来台湾坐3个月船，因为要传福音来台湾食台湾米、啉台湾水、穿台湾衫。到落尾啊，这人伊搁要领导台湾，伊带台湾人做伙。你敢知这是啥物人？马偕博士，你有兄弟姊妹，马偕博士，258岁迄年，伊得了老人过身。而伊过身之前，又讲了一件代志。伊讲吼，有一天，如果我若过身，离开世间，请恁逐个人将我的遗体葬伫台湾的所在，毋通甲我运转去加拿大。所以到今仔日，马偕博士伊遗体遗墓也伫台湾。你敢知台湾啥物所在？淡水遐啦吼，迄个是带伫淡水是因上岸的所在吼，传福音的所在。淡水的淡江中学吼，伫后尾。我去看时阵真感动。马偕博士，旧年人的墓，搁真侪宣教士的墓，伫北部的拢带伫遐。我咧想一件代志，
100年前，咱个博士来台湾碰到伊时阵，并无顺利。伊嘛拄着即个艰难，特别伊是一个加拿大人，伊佫袂晓讲台语。伊为着要传扬耶稣基督福音，伊完全我靠主，无论拄着啥物艰难，伊拢忍耐过来，就是互人欺负，互人甲伊辱骂，互人甲伊侮辱，伊拢靠主忍耐过来。我想当时是马偕博士啊，拄着艰难，就转去咱台湾来啊，所以台湾北部的历史还佫更写，啊是马偕博士无，伊忍耐落来，伊我靠主，到后尾还佫联络一套真够讲台语，啊伫个台湾北部为主传扬福音。即马台北哇，足侪教会，佫有马偕病院、马偕护专、马偕医学院，佫有神学院。感谢主恩典，互马偕博士为着主做见证，认同上帝名。以赛亚书第52章第70讲，传播福音的人，因的脚力是何等的水，确实无毋对。马偕博士为着主传福音，就是台湾人的政府，哦，咱台湾的政府，逐个人拢真好意。马偕博士，伊年头的时阵，我是让伊看到伊写一本册叫《台湾谣记》吼，伊内底有写一首诗歌。我看这诗歌的时阵，我看到真感动，会知影而且有师将这诗歌的歌词甲咱分享。马偕博士这首诗歌伊安尼讲，伊讲我专心所听的台湾人，我的青春拢献互你，我一世人的欢喜拢伫遮，我的心袂使挂离的台湾人，我的人生拢献互你，我一世人的欢喜拢伫遮，我伫云雾中间看见山岭。伫云的中间看见全地，大海风涌的叶对花，我意爱伫遮看伊无煞。当然，伫我人生的线尾站，伫大雁开花的声音中，伫竹林摇动的阴影内，会使找到我最后的厝——台湾。留兄弟姊妹，一个加拿大人来台湾传福音，伊将台湾当作伊最后的故乡。细汉伊少年时阵，伊就决定伊无要搁转去加拿大啊，伊要伫台湾结婚。一个加拿大人遮尔疼台湾人，我感觉伊比台湾人搁较台湾人。上帝疼伊的身躯，伊为了咱台湾人做一件水事，到今仔日也伫讲话。另外兄弟姊妹，上帝的信仰要影响一个人，希望咱大家人拢真水的信仰来为主做一件好事，认同上帝名。咱来读今仔日的圣经章，马可福音书14章第30到第90。主耶稣伫遮真称赞俄罗这个富人，因为伊所做是一件好事，伊将上界顶规个咱大乡油奉献着主耶稣。主耶稣看到伊的心，实在是真感动的，就是普天的无论倒位传福音的，拢要记着这个富人的所行来记着伊。咁啊，咱兄弟姊妹，咱大家人拢有真水的信仰。咱来学习这几人伊的奉献，咱来学习加利博士哦，这博士就是到底吼，为了伊的同胞来做一件好事，用信仰互因同胞趁真侪钱。咱来学习马偕博士这样疼台湾人，为了咱台湾人奉献一生，愿祈求上帝恩典赐福，啊，咱每一位兄弟姊妹，互咱逐个人有好的信仰来认同上帝。今仔会知影啊，牧师真欢喜。会使为着阮美光教会伫遮建道请安报道，美光教会的会友，拢总是台湾族的，有几个也是即个鲁凯族的吼。阮的会友伫个河美迄个所在20几年啊，到今仔日还伫共做厝。阮彰化中的43间，逐间教会讲逐间教会独独，阮一间还伫共做厝。我甲因讲，咱爱来添钱，咱爱来买教会。因的爸爸，因的妈妈。然后讲出话，讲牧师，我讲啥物代志？伊讲吼，有一天吼，我们老了，我们还要回到自己的部落山地们。我甲伊讲吼，你们要为你们的后代、第2代、第3代，甚至第4代的子孙着想。真趣味的代志发生哦，因第2代、第3代吼，也是伫河美出世这子孙哦，因感觉因是山地门的人。因感觉伊是何必啊？因为伊的同学、人际关系，他的朋友都在和美。伊感觉伊对名对真，登来山地门去做人客。
等去遐，等家己部落特别习惯，伊感觉伊是何必啦？我甲因爸爸妈妈讲，你们要为你们的儿女子孙着想，他们在这边的信仰着想。啊，因住民吼，拢有这主型观念，拢对嘛家己的族群做伙啦，吼，足趣味的。边仔有教会，伊无啥爱去，感觉去哦，爱语言、文化、背景无共款，吼啊，伊愈来家己人做伙，伊嘛愈来一工，吼，我愈来一工，我家见两摆，我嘛把这间教会伊个交互因的牧师去家己管理吼，去家己关心，吼，因为我甲伊讲妈咪咧吼，啊，目屎就出汗。我甲因迄个话语汇通吼，但是用话，感觉拢用华语讲到吼，我即久无讲台湾话吼，我感谢主，给我这机会吼，我嘛觉啊，因会使家己管理家己吼，啊，即摆迄个河美迄个所在，毋是干那河美的所在，咱台湾嘛个所在，土地、厝直起，河美所在厝足贵的咧，甲彰化市的厝拢差偌济咧，哦，迄甲我牧师，阮买袂起，拢袂要紧。我们依靠神吼，我们靠主。我所相信有一天，你从教会上帝赐福，大家心里底有信心，上帝赐福这间教会来见证吼。啊，感谢主的恩典吼，啊，牧师感谢牧师啊，同志朋友吼，啊，我老婆今仔日有机会来遮请安报道吼，为阮美光教会啊，原理来关心来阮关心大道奉献吼，啊，你来关心大道奉献，要食做我哋快乐，啊，要食做阮美光教会啊，拜托因为一件好事。啊，愿主规定赐福咱大家人，做听甲咱基地吼，分享感恩，亦上加的赐福咱大家人，咱关心暗头来祈祷。至善的爸，感谢你，互老公今仔日有机会来到尼加教会，来为着阮美光教会，做原住民台湾全教会来请安报告，我为着阮教会更长需要来关心主天父上帝。我相信在你无难成的事，阮的心若一直。伫你面前，我们都要得到祝福。愿天父上帝帮助我，特别伊恩典嘛祝福阮尼加教会，互我哋金牧师，互我哋组织会友，大家人伫这社区做工做业，为主最好的见证，认同上帝你的名。天父上帝，阮为你来祝福，我大家人拢有真好、真水的信仰，来为福音来做一件好事，认同上帝。阮感谢你，用这个主，愿你听报道来祝福阮大家人，愿将这个代志摆伫你的身手，愿主。稳定来扶持甲帮助，无求给你来由你来加添，感谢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主名，阿门。上帝的话，按三角内面圣诗125首，比着主耶稣圣诗125首。
来奉献。用感恩的心，甘心乐意奉献来回应上帝听。听这人有也未信主，也是无了解奉献的意义。